来了！哇塞，这个大！钓鱼去了！我的妈！这个地方1个月没来了，现在这么多人钓啊，全是个人。下面那里都钓不了了，我们去上面看一下吧。下面人太多了，走。前面有个大石头，那里啊，天然的挡水墙，这么好的位置，他们不钓，就是要过河，有点危险。先去打个窝。这个位置真的是富贵险中求啊！上岸！哦哟，成功登陆，天然挡水墙后面啊，这个位置来，走你，再来一把，2把，等个1个小时再来钓。Later， 已经等了1个小时了，今天还用这个3.6米的杆子，钓的比较远，用这个6厘漂的深水线组啊，1号的金绣鱼钩来了，哎呀，漂亮！哎呀，漂亮！哇塞，哇，这条大，漂亮！哎呀，公的，公石斑，漂亮！来了，哎呦，漂亮！哇！来了，哎呀，来了，哎呀，这小子，哦，公的，哦哟，又是公的，来吧，来了，哇塞，哇，可以啊，漂亮。来，公石斑，来，哇塞，哇，哎，干嘛要转一圈呢你啊？来了，哇塞，这个大！哟，嘿，这还可以啊，1两多。哇塞，